哎呦我的哥呀！我的哥呀！老妹儿啊，是我，咋去了？是我老妹儿。这回要翻车呀！我这你说老妹儿是收带轱辘的，你这我你快帮收车，你这我你那啥，你帮帮哥吧，哥吧，你说咋的？要不我都这都多少年不骑了，这又要买啥呀？搁当院子他妈都搁多少年了，我这逼的。这就是老头那摩托呀。这个吧，它不是他的，这是我那都10来岁时候买的，18、19岁时候买的。完了吧，这些年也没咋骑。你这我咋验呢？你这还验啥了，老妹儿啊？你这就不用验了，这摩托这都好摩托，买前新的都花7、8千呢。我现在是吧？我为啥说摩托骑来了呢？我现在是兜1分钱没有了，1分都没有了，1分钱没有了。你真的哥，你开回去，老妹儿给你拿200块钱，行不行？不是，你别，哥不差200块钱，你就正常收完，我这花心安理得。我不管你借钱，老妹儿。你这我咋收啊？哎呀妈！你想想办法。值不了钱，哥呀，你能值？你值不了的钱，它不得有数吗？这摩托你就反正我是不懂啊。这我又用啥买，又要买啥呀？我现在它不是买啥，我出不来屋了。我现在屋都出不来了。咋的了？昨天我这还都摇哪儿借钱了，我就没招了。我家还有个电动车，我先骑电动车，我给这玩意儿先卖了。哎呦，你帮帮哥吧！你太惨了，哥，你啥想法得帮帮哥呀？你这我说实话，这摩托都老板正了，这灯都是那个这不那啥的。哎呀妈呀！这摩托上道这跑100多都不费劲儿。大老远搁大冬天骑，你不动脑瓜子？你动脑袋咋整啊，老妹儿？那我不能走啊！我这为啥戴头盔？我戴电动车头盔。不，我怕让谁认出来，哥还要脸儿。我这是特意戴头盔，寻思别让谁看出来。你真卖不上价。我这喵悄干来的。你真卖不上价啊！还省油，我给辽源1箱油就干来了，80多。辽源骑过。那你咋整？这家风火火，刚一进给我吓一跳，我说谁呀？就你这屋地挺光，好像给我整个前趴呢。你这啥吧，老妹儿，你看看。你这我跟你说实话，老妹儿跟你说，顶多1000块钱，我1000。你别的，老妹儿，你这瞅着人这玩意儿1000多公里，我没骑，买时候7、8千呢。我就能给你个1000。我这灯都疝气大灯啊，老妹儿，这都后改的，你可别寻思。你这灯8灯，你主要我收我卖。你这是哼的，这都牌子。这叫啥？哼的。哼的。那都牌子，你还开玩笑呢？我心想我嫂子哼的了，你还哼的。哎呀妈，就别说了，我这媳妇儿娶的，我都他妈的别说了。你说这谁能卖这玩意儿啊？你就1200哥。1200，你就1200吧。你这我主要我是收，我都不能啥都卖出去呢。我兜有200，你别的了，你1800吧，老妹儿，你留着谁骑？这摩托老好了，我兜有200，凑2000，我正好够我办事儿。你都有200，你别1800了，哥。你就快点吧，老妹儿。你就卖我2000都卖不上呀。我这现在我一会儿还得坐大客回去呢。你这么1600行吗？1600，你就别差200了，老妹儿。我回头我家有啥，我再都给你整来。你别整来了，哥，我害怕呀。你不说带轱辘你都要吗？是都要。你这1800我买完我就老妹儿我自个儿骑。你个人骑这摩托上道都跑100多，就是一般车都撵不上，这都好摩托。行，1800。行，那行，太谢谢你了，老妹儿。完我就坐大客，我就回走了。你这我这不行，我让老弟送你一道吧。不用送，我坐大客，正好有大客。你兜里有零钱吗？有零钱，你给钱给哥转过来就行了，哥信任你。还是那个号，我直接微信转吧。转微信转得了。那走吧，慢点回去，头盔。